7月18日，风味官微在微博上晒出了一组谢霆锋骑小电动车的图片，并配文买菜去喽。照片中，谢霆锋身穿蓝色 T 恤、灰色长裤，骑着一辆迷你电动自行车，正在安静的道路上疾驰而过。风驰电掣的样子导致几张照片都很模糊。网友看到这么接地气的谢霆锋，也纷纷留言：做菜的男人最帅，买菜的男人最拉风，风一样的男子都糊了。随后也有网友脑洞大开，在图片上配上搞笑文字，逗趣十足。